往上走，给他们打他们的四声一击啊！哇，吃到一个炸弹可不疼哟！两个圣诞老公公很可怕。嘿、hey, 兄弟，我是功夫范，我是 Brian。 今天玩什么？双人荒野生死斗。哎呀，这张地图风暴平原哦。对了，还有这机器人的模式。机器人的模式其实是很不错的，嗯，但是它出现在这张地图呢，很多爬物线了，因为太多一些阻碍物了，嗯，会比较难搞一点啊。如果我们要赢的话，最好就是选一些爬物线的角色、我们玩游戏不是为了赢的，是要有挑战哦，为了挑战啊、但是我是为了开心罢了啊。所以这一场呢，我们来一些手短的好不好？又手短了、之前我们不是用过了吗、手短系列第二集哦，还有第二集啦啊，很凶的感觉哦。对啦，这样子我先来好不好、这样你要选哪一些手短呢、我来一个雪莉。雪莉手短、你骗我是吗？你的大招远哦，大招远一直有大招的咩、这样又是这样、我就来一个几十都那么短的狂牛啊。你的大招也很厉害啊，跑很远啊，自己跑很远。对啦，不是打很远。OK OK，这样子我们主要是会对到一些炸弹或者是宝力、对了，要非常小心啦。嗯，希望我们可以躲在草丛里面，然后就一个埋伏。对了，埋伏他们。可以，而且我们这两个英雄的优势就是我们前期打机器人速度其实还蛮快的、如果没有人来打扰的话，很好拿的、但是你放心，非常多苍蝇来打扰。可以，我们就去试一下。OK， 好 ，Let's go。来啊啊！上面就有一个，先来要一个。我往下，我们一起去找饭吃啊！快快吃一波先！哎，李昂，不要抢我东西，李昂。哦，我这边也是有李昂，看来这一场很多李昂抢东西。啊，来呀、来。OK， 我去拉机器人。可以。哦 ，come to me！ 啊，快快打掉，快快打掉，快快打掉！有人来了，李昂来了，回个血。啊，留一下子弹先，李昂赶过来过来掏他的脸啊！对了，可以，我们又进去哪？机器人生那个箱子还在没有？哎呦，没有了，躲一躲吧，我们躲一躲，可以可以啊！要躲哪一个草啊？就这个啦 ，OK 啊！这边还有没有人会经过？喂、可是我看到机器人了、等我去拉一下他好不好？你拉一下他，一大堆苍蝇哦！要怕苍蝇来，我们打苍蝇很厉害的，啊，你厉害哦，苍蝇打我们很厉害啊！我们打苍蝇也很厉害了，对对，是啊，这边啊，这边来 ，OK， 下面先，慢慢来，剩三队，可以，哎，机器人来了啊，我来拉他一下，来来，去去去，应该没有人比我靠近了吧？啊，快去，射右那个机器人过来，耶、yeah ，啊，可以，再一次掉、我们偷偷发育啊，这个掉，对了，好像箱子这样一直拿哦，对手以为我们从头躲到尾，但是我们是从头努力到尾，哎呀，被发现了，那你就。你就再见了，你大条了啊！你我还在里面，他还没有看到我。对，哎，你会死吗？这也许会，但是不用紧，我会坚强努力的。啊，我说第二个李安啊，刚刚挑你的李安已经被我杀掉了。嗯，对。呜呼，跳我朋友，后悔了。哎呀，跳我朋友。哎呀，打的不要紧，不要紧。哇，你看那等级，我有27级的布莱恩，所以我们要省这一点，小心一点，不要让他有机会翻盘。对啦。啊，机器人吃掉，机器人吃掉，可以，他一定是不敢跟我们抢啊，去能吃多少吃多少，剩下交给你啊，我的枪留来打雪莉，这个波克，啊，波克先收掉，你这个波克，你这个波克，你这个波克，喷一下雪莉，哎呀，哎呀，喷错了，这样搞等级，哎呦，至少杀掉了。哎，开饭了。开饭喽 ！Let's go，Let's go。抢靠近的，我去远一点的。啊，我去挑事情。可以啊，很溜的。OK， 我要先拿远一点的先。有宝力在，我上面。我这里啊，我多人哦，还有个木桶。你过来，你过来。宝力，再见，再见。我这里开始被有人包了。OK， 炸弹也想攻击我，我们就暂时的退一波吧。下来这边搞他们两个。耶、yeah, ，看来你没有想要退，这样我们就抢吧。抢了走耶！躲一波，这边他们不敢过来的。虽然他知道，但是他不敢啊。你挑事情啊，我也会的。你不要以为只有你啊，先我拿大招先啊啊啊！谁怕谁还不知道嘞？你看跑到几块啊？跑！现在下一个目标就是机器人。对啦，大量的机器人啊！喂，你还在啊，你兄弟哈、啊？
你这个小木桶，没事的，小心啊，不要给他刷到太爽哦。很大了的，不怕再给他刷了。但是还可以刷你血量吗？你要刷底啊！啊，我去找一下，看我们的范围有没有机器人血，没有、哦，没有啊、哦，这么没有啊！啊，莫提斯来，等他过来。哦哦，去保利莫提斯，哇，在打机器人呐、啊！哎呦哎呦，很凶的感觉啊！比、哎、比偷掉了他们的能量，比比有点过分。棒这个棒，我们打你们。棒这个棒，棒这个棒，等一下回一个血线，回一个血线，看他敢不敢过来哦。他赶过来，呜！赶过来，抓他起来！喂，棒这个棒，他不要进来呀、哦！他自己跑出去啊！你捡到吗？捡到就直接捡啊！三个队伍可以，炸弹保利在这边啊！下面还有六级两级，下面两个是雪莉跟木桶啊，应该是。哇哦！哇哦！哇哦！雪莉跟木桶就是一开始挑我们那两个。对了，没有错。来，我保护你出来，他们一定要退了，现在啊，他们大招了。哦，浪费了！跑跑跑跑跑跑跑，一直一直这样子跑，一直一直。下面的，对我逼他们下去啊！你不要开打先，让他们开打，啊、让他们开打。对了，哎呀，雪莉死了，木桶也死了。哎，我们还在逼着他们，你看。哇，对，哎呀，你们两个苍蝇再见了！哇，跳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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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毒我！啊，好好好。嗯，上面交给你吧，可以直接去中间吓他们一波先。好的，啊，我打完这个就跟你一起吓他们啊。是啦，以为牛好欺负？不是啦，牛很凶的。莫提斯，你进去，你不要出来呀、啊！莫提斯过分了、啊，这个样子。里面是我的啊，来来夹我朋友来啊，看谁夹谁啊！啊，来，我们拉出去外面打，往那个我们出生的地方。耶、yeah, ，对了，你再来啊，莫提斯，你再来。莫提斯想上我们就下咯啊，当然，嗯，耶、yeah, ，能量呢就一定是我们的啦。哎呀，我们抢了了，不能啊，你没有死，哎呀，我还死掉了啊，没有了了，可以打了，可以打了。回个血，回个血，圣诞老公公，我两个、哦，两个哈，两个，谁叫你抢的啊？先收掉一个先啊，还有，再来，现在再收，你再来。转哪了？转了，厉害转哦你哈，厉害转啊！等我摸个大招出来，我给他弹转，团转。哇，我以为你打我厉害啊！不用，哎呀，你有什么？我有大，没有开到、哦，就给他杀掉了。一二三，我大招来欠一下。哎，这里要活着八秒。哎呀，木桶先什么先发制人哦？啊，两秒你的。两个圣诞老公公很可怕。可以送一个、OK， 往上走，送一个，捡一捡，快快乐乐。可以，然后我们就去抢东西了。耶、yeah, ！我里面，你外面。哦，就是我跟弹射打了。这么一个弹射在那边闹事情啊？不可以啊，弹射 ，no。啊，你打我队友，我队友在升级啊！我跟你讲。弹射，你还来？我最后一下了，我跟你讲。啊，来啊来啊来啊来。哦，来先收一个、啊、哦，我也死了。啊，我队友，你死了、啊？有没有人来抢？没有。但是你也可以吃掉先，不可以，有更多能量。没有。OK。转角遇到佩妮，哎呀哈。就是转角遇到佩妮，给佩妮射了。去，我还以为转角，然后你收掉他了，结果不一样，结果他射到我了，这个结局让我有点惊讶，他死了咯，他被古力莫收掉了，耶、yeah. 啊，果然是我的拳王阿弟，然后我们就去收古力莫就可以，不要，我要收古力莫旁边那个机器人，哦，下面还有拉去外面一条事情，往九点方向拉，可以，好利你挑酷了哦，我下来去一个大招 ，OK， 我放掉，哎呀。太多人了，没问题，我消失了，看不到我。十二点有三个地雷，边缘人大法。哎呀，原来银链人也是边缘人来的。这个银链人呢、啊？他把那鸟屎放在哪里啊？他放在十二点的方向。哎，宝利，你被追啊！机器人来喽，外卖送到，全季烧肉饭。耶、喂，
我掉上家家留给你们，就是为了，哎呦，就是为了开大诺，他的血太多了，哎呦。我叫三份的吗？你吃一回来。哎呦！啊，来啊，普利莫！哈，普利莫与他的牛。嗯，我有牛，但是我没有普利莫，我有学历。我从棒这个棒给他先，棒这个棒第二下。哎哎呀，来棒棒这个棒！哎呀，太早开了。他再往前，我怕是哦，磨磨磨八秒出来。可以可以，你不要给回血，不要给回血。可以可以，你没有回答不用紧，因为你血已经够少了。耶、yeah. ，OK， 等下有机会就轰他去外面那毒烟那边。哇，刺激刺激。嗯，我会拖先，把这个牛哥收掉先。啊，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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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绕一绕绕一绕，机器人给他变。这个棒。哦，不是这样的。啊，轰他去毒烟呐、啊。哎，完了吧？完了咯，你还想要看的？对啊，我还想要再看啊。要怎么做呢？这样就要订阅我们黑兄弟的频道了。我们黑兄弟的频道呢，将会在每逢一三五晚上七点上传新的影片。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拜拜。